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爱健康频道。本期节目的内容是牢记三种食材，肾不好的人常吃，排出毒素，补气益肾，腰酸慢慢减轻。人每天都会排尿，而生成尿液主要就是肾脏。不仅如此，肾脏还负责维持水、电解质以及酸碱平衡，调节血压，促进红细胞生成以及维生素 D 的活化。一旦肾脏不好了，人体的机能也就下降了，患者会出现头晕、眼花、耳鸣、水肿、腰痛、排尿异常之类的症状，需要及时到医院检查治疗才可以改善病情。同时建议肾脏不好的人平时多吃以下三种食物，可以帮助身体补益肾气，加强肾功能，有利于肾病的恢复。一、枸杞。大多数人都知道枸杞具有很好的保健作用，枸杞不仅可以护眼明目，还可以降三高、抗衰老、滋补肝肾。平时可以直接取七八粒搅食，也可以用枸杞泡水或者加入汤里面，都可以起到保健的作用。因为枸杞主要归肝肾经，肾脏不好的人经常吃枸杞，还可以改善肝肾阴物、腰膝酸软之类的症状。不过需要注意的是，避免一次食用过量的枸杞，以免引起身体不适。二、秋葵。秋葵具有很强的助消化、健脾胃功效，它还具有植物伟哥的美称，因为秋葵里面含有秋葵籽以及黏性物质，吃了之后可以起到补肾凉，所以脾胃虚寒、消化功能比较弱、经常腹泻的人应该尽量避免吃秋葵，以免出现腹泻加重、恶心、呕吐之类的症状。身体是易过敏体质的人，更要尽量避免食用秋葵，以免吃了之后引起全身长红疹或者红斑。三、芋头。芋头是一种比较常见的食材，它的营养价值比较高，其中不乏三、芋头。芋头是一种比较常见的食材，它的营养价值比较高，其中不乏蛋白质、维生素、钙、铁、磷、钾之类的微量元素，还含有胡萝卜素、烟碱等营养成分，具有开胃生津、补气益肾以及消炎镇痛的作用。而且芋头还有一定的壮阳效果，肾功能不好的人平时可以适量的吃一些红烧芋头、凉拌芋头或者用芋头做的糕点，可以补充营养，提升阳气，使肾脏有所恢复。除了以上三种食物，肾脏不好的平时还可以多吃一些山药、翡菜、番茄、牛油果、核桃、粽子之类的食物，都可以使身体摄入对肾脏有益的成分，有助于提升肾功能，达到保健肾脏的作用。不过身体出现水肿、食欲不振、腰膝酸软、排尿异常等情况之后，就要警惕是肾脏出现了问题，最好是及时到医院检查治疗，不要耽误病情。想要养护肾脏，光靠饮食还不够，大家还要养成良好的生活习惯，比如经常喝水，每天的饮水量保持在2000毫升左右，还要避免滥用药物以及长时间憋尿，平时不能吃过咸的食物，饭后不要大量喝汤，这样才可以减少肾脏受到的刺激，使肾功能一直维持正常。今天的内容到此结束，喜欢的话请按订阅关注我们的频道，谢谢大家收看，再见。